你知道用吴亦凡经常是怎么说的吗？对啊，就是 skr。我觉得吴亦凡是我男神哎，我有 freestyle。你有，那来一段。今天我们谈谈吃鸡，不是吃黄焖鸡，也不是烤鸡，是吃鸡这个游戏。它出自 Steam PUBG， 但瓜却多了像炸飞机。神仙都是一流，子秒缩头无敌。好不容易杀了决赛圈，却被剩下1000包的夏日天，心情烦躁，但也不要忘记听 hip hop。竟然还会有 hip hop 的小姐姐啊！你有 freestyle 吗？我吗？你装一下，你装一下 DJ 发点声音啊！滋，好，开始。哟，当你来到绝地求生这个大陆，见到六家赶紧拿下你的头颅 ，skr。你就是新一代的 rap 之星。不是我为什么这里有回烟？是有人在我旁边吗？小妹妹，你是不是在看我直播？对，我在看你直播。我就知道，我听到我的声音了。开小一点。哇，小妹妹，你说话的声音好甜，真的，你笑起来是不是也很甜？哎，我长得还很甜呢。哇，真的。那个刀片是不是你本人？是不是哟？我刚才都看神了，我跟你说，我没有骗你哦。好男人。但是我觉得我跟你很聊，他根本没有跟你聊过天，你为什么他要说他跟你聊得来？我还是离你们俩近一点，等会儿死了就要。我不会，我不会让你去死，我去死都可以，我不会让你死。可以，无敌。我是不是很嗨？不是你很胎，哥。我很嗨。胎。你不要那么说嘛，妹妹在这里。你就是胎。那个胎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帅气的意思啊。给我剪个握把，妥。我不给你剪。你剪不剪？我胎。胎不是帅的意思吧？你自己说的。我下来了，我下来了。啊！救下我！啊！我又起来了！我这不追死他！好漂亮，小姐，来救一下我！我又起来了，你等着，又不是杀死他这个。好，小姐，来救下我！这个比心小姐姐真的很棒。我又起来了，你亲我等着啊！哇，小姐，你别慌。我不慌，我不走远了。你别把这个球就是找的在哪里？这里不能出来，你再打我一枪试试。刺猬，尔康，刺猬，尔康你在哪里？你再叫我就要吐了。有病！你们应该深情一点啊！重来！尔康你在哪里啊？我都看见你了，紫薇，你在我的鼻孔里。什么东西？我尔康的大鼻子啊！不要学我，不要学我，好可你的痰！不要怕！啊！没有你的第一天，我真的好难过呀！没有你的第二天，但是我想捡装备，捡不了。你走的第3天，我会为你报仇的。等一下，我的腮帮子都掉下来，疼，等一下疼，我嘴疼，你等一下。小姐姐，你怕是个傻子哟。Hello， 哥哥。我看你这口音应该是广东那嘎子的吧？臭屁才不是嘞！你仔细听一听啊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是虎牛沟的吧？你是像我们东北话说话就比较有气势，给我学2句东北话试试。东北话。对。可以诶。干啥呢？干哈呢？你瞅啥？你瞅啥？瞅你咋的？对。瞅你咋的？对，说得好。对，你以后遇到这东北的老板，你就直接告诉他，你瞅啥？你说你咋这么能嘚瑟呢，老板？下次他玩游戏的时候还能找你。真的吗？对。人真的好好哦。我看到了一个，他正在我旁边，我要去找他喊。小哥哥，你瞅啥了？嘚瑟，你瞧嘚瑟。其实
实翻译成普通话吧，就是今天早晨起来，我妈问我要干嘛，我说还不知道呢，可能开会儿车、拉下课、跑跑毒什么的吧。完了，我妈就提醒了我2句，一定要远离轰炸区，不要随便和陌生人说话，然后就走了。我能做你女朋友吗？完了，我一看时间，哎呀，完了，都9。那你来找我吧。哎，小姐，你单身吗？我啊，单身啊。单身是不是就可以撩你了？不可以。其实不瞒你说，我的父亲是阿拉伯人，在迪拜有一些产业。说实话，我贼有钱。刚才如果说让我撩到你的话，你有可能也跟我没有什么关系，会给你一个天大的造化啊！算了，不了。我跟你说，我这个人很没有耐心的，你知道吧？你自己开吧。可是我开车容易死人。死一次就少1颗星，比心5颗星，你自己算。那我们跑过去吧。算了，你走开，我开。唉，男人就是这样的动物，知道吧？就是小姐姐，她不管她再怎么样，拜拜，最后能不能来一句么么哒呀？么么哒。我就说嘛，比心的小姐姐还是可以的，怎么都给我一个么么哒，好吧？一会儿5星好评，哎，就在我后面慢慢的做一个舔包小天使，是时候出击了。后面丝血，说吧。干嘛呀？你上来了，有人呀！哇，这么牛批了吗？哇，什么东西啊？哇！还有人，还跑出来了。还有一个，哎，他差一点把他杀了呀！你杀几个？杀了7个。我杀12个。这么牛批的吗？我的98K 怎么样？贼强。比心第一98K。小哥哥，你好，请问是你打的车吗？对，你知道 P 城吗？哎呀，太瞧不起老司机了吧？前面拐个弯不就是了吗？啊，行，那走吧。小哥哥，请系好安全带哦。哎，相信你的技术。哎，撞上了！哎，你不是老司机吗？啊，人家是老司机，又不是老司机。哎，小姐姐，你说话有点意思啊。想了解一下吗？小姐姐，你看这里景色这么漂亮，不正好谈谈人生，聊聊理想？你这么猥琐，一定没有女朋友吧？啊？那你有男朋友吗，小姐姐？你有坏心思哦。哇，你这都看出来了，可以啊！啊，我靠，不行了，那比心小姐真的太会聊了吧！嘿嘿嘿，到站了。你哪个城市的呀？我是在东营的，你呢？哎，好巧啊，我也是哎，可以发展一下哟。我还没见过在比心。等一下，我这个电话哦。好。喂。啊？哦。逼逼叨叨3分钟后。我先挂了，我这边在等人呢。你叫啥？你叫啥？干啥？王新月。不是，等会儿，你叫啥名？王星月月，小哥哥，你听清楚了吗？你再说一遍，叫啥？啊，王星月。你叫王新月啊？家。你家是东营的吗？做什么？对呀。看你。你真叫王新月，东营人。你爸是不是叫王富景？你爸姓刘吗？咦？哎，不会是我隔壁老王吧？新月，东营人。你爸是不是叫王富景？你爸姓刘吗？咦？哎，我叫曲家，知道我是谁了吗？哎，你别在这块装了行吗？不是你在比心接单吗？这是你的照片吗，兄弟？对啊。你是不是整容了呀？你才整容呢！哎，我手机还有小时候照片。太可爱了！等会儿不行发！不是你小还全比心最可爱的小姑娘，你是咋地说的呀？你是兄弟，你怎么好意思说这个话的呀？这是我表哥吗？不是，等会儿我你要真是的话，我表妹我微信打个电话。哎，我突然发现对你叫正经的兔子。我的妈呀！
晚挂了，哇，贼恐怖，兄弟！我是比心第一小可爱哦。你们这几天在比心上不是一直在找我玩游戏吗？那你们知道我真正的技术吗？搞错了，再来。哎，错了啊！对不起。我已经给了你们这么多，我要是差一点怎么了嘛？人不能太贪心。